在中国大地上，走过了无数的大山中走来，走向了2000年的海上丝绸之路，走成了一座大气包容、敢为天下先的中国南大门。2009年是改革开放30年后的开局之年，是新中国成立60周年。 是迈入2010年广州亚运会第9届中国艺术节的关键年，成竹在胸的广东已经做好准备，欢迎全世界的朋友走进广东，分享广东，拥抱广东。
清朝野史大观云。